面中可以看到是民进党立委钟嘉宾的服务处呢，在早上被人砸毁。可以看到一名红色上衣的男子搭车来到他的屏东服务处前，站在门口张望了一会之后，居然是举起一旁的木头椅子砸破了玻璃门，接着还走到旁边，把一旁的大花盆全部都给推倒，现场都是泥巴。而这名男子变本加厉的举起椅子来到处乱砸，甚至撕毁了红色的字条，接着是坐在门口还待了一会之后才离开。而在星期天的上午呢，服务处没有人上班，但是同仁经过这边的时候发现里面有异状，赶快通报。将近7:50到8:05之间所为啊，看起来是一个穿红色衣服的，应该是喝醉酒的样子。这个我们没有，这个人我们没有见过。警方来到现场勘查，可以看到一片凌乱，地上都是泥巴以及碎玻璃。警方查出呢，这名男子是两度来到这个服务处前，都是搭这个白牌车。第二次呢，甚至是他走到这个附近的派出所，由警方帮忙叫车，他又回到了现场。由于大选才刚结束，这名男子呢也是浑身的酒气，到底是为何要砸毁服务处？警方要进一步找出这名男子，到案来说明理清。